车子排长龙准备上匝道，看清楚了吗？绿灯四秒钟，只有三辆车通过，第四辆准备启动，已经黄灯了，只好停下来。这一停还得等个65秒才放行。塞车很严重，就整个都是一直按喇叭啊，就一直按喇叭，然后就没办法动了，没办法往前啊。塞到哪里知道吗？很长哎、欸，不是很长啊？塞很长啊，太短，绿灯太短了、啊。这是国一台南新营北上匝道，民众拍下25日端午收假日下午4点的情形，忍不住抱怨。附近店家及开车上路的居民也明显感受到情况，因为平面道路因此回堵。到了下午5点多，复兴路与长荣路已经交通大打结。16时起，国道高速公路开始实施匝道移空，约18时起，那匝道车辆开始回堵到平面道路，本分局立即通报高工局南区交通中心，建议调整移空秒数，回堵状况随即排除，交通顺畅。端午连假国道交通量是平日年均的1.3倍，收假日唯恐车流过大，实施匝道移空管制，但只有4秒钟绿灯的时间真的太短了，造成平面道路大塞车，警方紧急请求调整才解除危机。 TVBS 新闻顾守昌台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